哎，大家伙儿早喽！10月10号星期五，这一周过得挺快，对不对？但是周日是工作日，不过我们周六下午还是老时间，北京时间下午1点直播。起跑之前，先跟大家分享一个喜悦的消息啊，咱们11月2号北马见，哈哈哈。后边的行程一会儿跟大家分享，特别开心，特别开心啊！这是隔了多少年才又能跑北马呀？一会儿聊。那时间到了秋天，好多小伙伴都有这种甜蜜的烦恼，对吧？有好多比赛，有一位观众今天早上给我留言说，这一个月每周一场，有4场全马，说想问问怎么办。我现在其实也有这个困扰，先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月的比赛，好多都是特早就报名的。18号就是下周6，还是在长居公园那个田径场，有一个场地的10000米。之后再下一周的周日26号，上海的10公里精英赛。之后再下一周的周日11月2号，北京马拉松。其实还有一场时间重了，就特早报名的，10月26号跟上海那10公里同一天，是大阪的10公里。大阪10公里昨天号码都给我寄来了，我是 A 区第18号，太难得有这种号了，但是没办法，肯定是，从成绩上来说，这几场应该最保守的也要保上海。保上海的10公里，因为要想直通明年的半马，所以下周6的那个场地10000米，我觉得有点含糊，因为这个它还不像马拉松，场地10000米得穿钉鞋，穿钉鞋跑完比赛以后，小腿的反应特别大，得反应好几天。一般5公里的比赛，我得3天到4天。才能完全恢复过来，这种10000米的还没试过，所以现在想的是，要么去跑一个慢一点的速度，要么干脆就放掉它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不知道屏幕前有多少小伙伴们是真正跑过背靠背的，就是1周1场。我其实就跑过1次，就是去年的奈良和台北。先跟大家说结论。如果您是有一个背靠背的马拉松的话，那想在第2场上跑出最理想的是 PB 的成绩，除非这个成绩对您来说已经很简单了，比方您这一年进步巨大，否则不太可能。而且就算你这一年进步巨大，都不用等第2场，第1场也就跑出来了，对不对？真实的体感是去年奈良和台北的时候，当时我的能力差不多就是238到242之间，或者说我的极限能力可能是238。然后呢，奈良我就轻松跑了一个好像是2小时52还是2小时51，就对我这个成绩来说，或者这个能力来说，慢这11分钟，我就觉得不累，最后还能冲刺。跑完以后该干嘛干嘛，然后那一周的生活呢影响也不大。第2场台北的时候，好像也是2小时51，就觉得有一点点累了，就觉得到最后冲刺的时候没有奈良的时候有劲儿了。所以你想，我轻松跑前1场，我慢10多分钟，到第2场都不行。那有小伙伴就说，那我前1场再慢点行不行？我不知道屏幕前有多少小伙伴们当过比赛的配速员，比如您具有2小时45的能力，您去当3小时的配速员，跑完您累不累？我估计多半也是累的。这比赛马拉松就这样，就是昨天我说那观点，其实很多时候有的人是困在了自己的思想里不敢跑。其实这场比赛你的能力，如果你假设你有2小时40的能力，
你跑3小时15和跑2小时50，其实跑完之后你的感觉差不多，真心话，因为它毕竟那个距离在那儿摆着，而且很多时候就是你越慢，反而你越累，消耗越大。你想，你一场比赛如果跑6个小时，你别说跑了，你在空调房里逛6个小时商场，感觉是不是也挺累的？所以背靠背的比赛不太可能第2场能跑出你最好的成绩，你可能能跑好成绩，但是如果不这样的话，你可能更好。那建议是什么呢？我回那位1个月4场的小伙伴，我是这么说的，就是如果你都不追求成绩，就是为了玩儿，就比方说假设如果我没有上海那个10公里精英赛的成绩目标，我就是为了玩儿，那我就都无所谓。我不故意的跑特别差，就都正常参赛。1个月4场，您的马拉松成绩如果在3小时以内能应付，问题不大。注意营养，注意睡觉，别生病，尽量别生病。但是多半可能会有些不舒服，因为确实损耗太大了。你要是2场呢，间隔2周的情况下，那么如果想第2场是目标赛事的话，第1场就慢一些。如果您的全马成绩在3小时以内，那么差不多慢10分钟到15分钟。如果在3小时以外，你就慢15到20分钟。差不多对2周以后的比赛身体的状态影响就不会太大。但是还有一个事儿是不可忽略的，就是如果你2周2赛，甚至那位朋友说1个月4赛，那你这1个月的训练就泡汤了。你不可能周日跑完马拉松，然后下周日之前这6天你还按照比赛前那6天那样去安排训练，你肯定得休息2天。你休息1天，调整1天，你到周3肯定还是很疲劳的状态。那你不太可能说在周4和周5去跑一个小强度，再去找找速度感，对吧？你甚至连每天的轻松跑可能都不一定能做到。这样的话1周还行，你要是1个月3场比赛或者4场比赛这种，那不太可能，这1个月训练就彻底的被打乱了。这其实是比说我这一周能不能恢复过来更重要的事情。这一点像我这种10公里的这个影响倒不大。10公里这种比赛就是我这1周训练全都被打乱了，我只要身体没出问题也行，马拉松不行。那如果是半马行不行？我觉得如果是半马的话，可能也不行，因为除非你这个半马是训练赛，因为半马如果不当训练赛跑，就是不全力以赴的话，对身体的损耗是很小的。就比方说你让我跑一个1小时35的半马，或者哪怕1小时25的半马，其实我第2天该怎么训练可以怎么训练，我应该身体完全没事儿，因为我最好成绩是1小时14。差不多半马如果比您最好成绩慢15分钟，就10分钟以上吧，基本上大部分人都能把它当成一次长距离训练，就还好。如果要冲成绩，比如你让我跑一个1小时18以内的半马，那下周日的全马我可能就得被影响，配速影响2-3秒是很正常的，影响3秒就2分多钟了，对吧？而且你体感会非常差。所以建议就是，如果为了娱乐无所谓，注意身体，注意休息。如果是为了全力以赴要成绩，那要么前面的比赛放弃，要么前面比赛就把要成绩的比赛放在最前面。大部分人其实都扛不住，而且你那样你会有遗憾的。我总跟大家举2020年无锡马拉松我的例子，就虽然我跑了正式比赛的 PB，
虽然那个年代成绩不难看，跑了2小时56分多，但是我特别遗憾，就是因为在赛前2周我自己跑了一个线上马拉松，在公路上跑2小时51，而当时那2小时51是还可以再快的，我一开始收着跑，中间整整差2周，这就是差不多这个水平。当时我那个水平就是破3的水平嘛，或者2小时50，勉强破2小时50的水平，就影响就这么大。虽然第2场跑的也还行吧，但是真的特别遗憾和后悔。否则的话，那天在无锡应该是248，甚至247。那您就这样想，你到底想不想要这个结果？如果你觉得这结果无所谓，那也可以。行吧，跟大家分享这么多，今天挺开心的，轻松跑一下回家。前2天强度太大了。哎，小伙伴们看，大阪城外边这儿又有活动了，看没？精酿啤酒节，精酿啤酒假日，一杯800，哎，看看这儿，看看这儿，一杯800，三杯2100，800差不多搁现在的汇率38块钱。YTV 是赞助方，还有一小舞台，看看啊，看看都有谁家，都不认识啊。要是来大阪玩，现在在的可以来试试啊，就大阪城这个角 JR 的大阪城这个车站这个角，大阪城的东北角，看看。这就一个牌子一个小屋，10月10号，那就是今天呀。这边其实本身也有好多餐厅，2年大阪马拉松之后吃饭都是在这一片的餐厅。哎，小伙伴们，10月10号星期五晨跑结束，今天就不说训练了，跑了10公里多一点，平均配速5分18。今天调整，明天又是周6早晨平田先生的早训练的日子。明天几个策略吧，第一个策略是看看我们第一组的距离和配速是怎么定的。如果是快的速度的话，就跟大家跑一个短一点的距离，比方15或者20，最后冲一冲。如果是明天想跑长距离，我就跟后边的组，因为后边的组其实也不是长距离，但是相对的配速会稍微低一些，这样大家结束以后我再接着跑。但是多半会跟第一组跑快的，因为这个月基本上就是备赛月，像昨天那种训练就会尽量的少做了，就是怎么说呢？让整个的训练的负荷慢慢的下降，但是呢，训练的强度要保持，至少要保持到比赛前那一周。这是赛前1个月的策略。所以呢，这个10公里和这个10000米，下周的10000米，差不多我想的是就放了。对，就放了。刚才我跑着我就想，要么就是简单参与一下，要么就放了。因为上海那个10公里，虽然其实想直通的话不用那么极限的成绩对我来说，但是我还是想好好跑，因为那个10公里正好是北马赛前1周，也特别符合我马拉松赛前1周跑一个算是几乎全力以赴10公里的整个的这么一个状态。前2年马拉松赛前那1周的10公里虽然是全力以赴，但是成绩都不好看，因为那时候都还是在控制碳水。现在这次我不打算控制碳水了，就像今年的那个大阪马之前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所以前2年那个低糖情况下的10公里我能跑3分33，那这次我们按照3分29来计划，怎么样？3分29的10公里，那就是多少？1公里快1秒，就是10秒，那就是34分50。如果不多跑的话，对不对？还可以。那这样的话应该问题不大。
同时呢也刺激到了身体。这就是这个月的计划，我们就这1个月一起来努力，来一起过这个赛前的1个月。其实我也知道有好多小伙伴是没有中签的，马拉松比赛就是这样，就跟我的上马一样，或者说就像这上海的10公里，他们开玩笑说这10公里让你直通半马的不是成绩，而是谁能中这个签儿。有时候比赛真的是这样，人太多了，1年不行2年吧，也只能这样了。行吧，那就这么着，咱们还是明天下午的直播啊。最后还是祝大家呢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，咱们下回再见。